关键是，现在咱们如何合理合法的巧妙分配财产？您看我这样理解对不对啊？就是我把我的这个财产给我爸，您看行不行？给你爸不行，直系近亲属，这个路径太单一了，一查就查着了。哦，有没有那种你们2个人都信得过的，而且呢完全没有参与过这件事儿的人？哎，慧儿啊，咱们可以把这个钱，那个转给我三表大爷那儿。咱前段时间用他身份证注册了新公司，也开了公司账户。你说我三表大爷呢，他大字不识一个，什么都不懂。哎，就听我爸的啊，肯定安全。这就相当于把钱都给别人了啊！那薛律师，您看这样行吗？这是你们家的家事儿，我哪管得了啊？你们自己决定。啊，我再提醒一点啊，就是这个，你甭管转给谁，咱们公司的账上得留一点钱。咱们好歹得让人家法院执行一点东西吧，是吧？我看这样行哈，那就这样吧。那我们的这个案子呢，就让薛律师就跟我们代理就得了，你就一个人办了就得了，行不行？这个法律上有规定啊，一个律师只能代理1个人。不是，我代理周先生吧，你再找个律师。咱们今天就把这个协议签了，啊，我的代理费是30万。您看吧，真的我们现在实在太难了，这一直躲着也没做生意，真是没啥钱。要不，您看，您能不能给我们便宜一点？啊，关键我还得设计这个财产分配呀、风险隔离的路径。反正这个钱呢，你要不在我这儿花，你将来可能会加倍的输给别人。我们现在确实挺不容易的，不讨价还价了。这个钱啊，宁可给别人，也坚决不能给老太太。薛律师，哎，我呢，就委托您了，这回踏实了吧？踏实了。哎，田律师，这30万，我告诉你啊，比你们那个什么，给韩律师那13万值多了。你们那个韩律师啊，就是个大忽悠。哎，您2位就别忘了，这么好的律师，这是我介绍给您的。哎呀，田律师，你放心吧，心里有数啊。只要那个事儿办好了，亏不了你啊，放心吧啊。哎，那这样，您2位呢先走，我呀还有一案子要介绍给薛律师。刚才一高兴，这我给忘了。好，来，那你先忙啊。谢谢啊，没事，谢谢啊。您慢走。薛律师，哎，怎么又回来了？薛律师，这也是得亏这个陈律师介绍，我才能认识您这样的前辈。您看您又有经验又有技巧，您以后也多带带我。我哪敢带你呀？你不是有师傅吗？啊，论经验，论技巧，你那师傅比我强啊。找您差远了。那个薛律师，您看就是咱们所啊，对那种介绍过来的案件，它有没有规定？明白了啊，明白了。咱俩聊天不用那么拐弯抹角，按原费，我给你10%。薛律师，您看，您是业界德高望重的前辈，您就别跟我这一后辈计较了，10%有点太低了。您看这样，您给我15%，比你师傅还黑。行，15就15，踏实了吧？谢谢薛律师，薛律师再见。哎呀，被告人服刑期间逃脱，并于逃脱后再次犯罪，当然应该承担他该承担的法律责任。但我们在此特别要提醒法庭注意的是，被告人做出这一切举动事出有因。刚才通过对另案处理的被告人马丽丽的质询，已经知道是马丽丽利用许建设被羁押与外界失去联系的机会，欺骗许建设，让许建设以为他受到了不公正的待遇，产生了逃脱报复的心理。同时，马丽丽又非法控制了许建设的财产，所以当许建设明白真相后，才把报复的矛头指向了马丽丽。许建设在服刑期间再次犯罪，理应受到法律的严惩。但
但受害人马丽丽对许建设的欺骗蒙蔽，以及对他财产的非法占有，又却是事情的重要诱因。许建设在明白事实真相后，已经真心悔过，甘受法律的制裁，并愿意承担受害人马丽丽的医疗费用。在此，我们代表被告人向受害人表示道歉，向法庭悔罪，并希望法庭能在量刑时对上诉情节予以考虑。全体起立。依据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34条、第316条之规定，依法判处被告人许建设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。许建设，我们来就上诉征求一下你的意见。你还要上诉吗？不上诉了。上诉是不会加刑的，所以你可以在考虑清楚以后再做决定。我知道。其实这次上庭，我就没想到还能给我留条命，所以我不上诉了，认罪伏法，好好改造。谢谢啊。您的财产现在由您表姐家管理着，我们也接触过几次，觉得这一家人倒是也可以信任。不过我们还是跟您提个醒，虽然您在牢里，但您的财产依旧可以自己管理。如果您有这方面的需要，可以再找我们，或者别的律师也可以。如果有需要，我一定只找你们。谢谢你对我们的信任。那我们回去再商量一下，下次来的时候再带份协议。好。以后咱们打交道的机会还有很多，你自己保重。谢谢，谢谢你们啊。许建设，当年那个案子，最后打李占军致命那一棍的，到底是谁？我要更正我之前的一个说法。什么说法？曾经跟你说过，不喜欢清白的当事人。当事人一旦清白，做律师的心理压力就比较大。但我现在才发现，就算当事人不清白，律师的日子也不会好过。他明明有罪，而你替他脱了罪。如果后来你知道了，心里能安宁吗？你想多了。不管是不是他打的，这个案子指控他为主犯，证据就是不能称得上确实充分。就算当时咱们为他辩护，也打赢了官司，符合法律规定的事实清楚、证据确实充分的原则，公诉方也会在之后的程序中进一步完善证据的。这不正是法律中控辩双方的意义吗？不想，反正咱们帮了一个人，还赚了钱。苏阿姨的案子公告了，起码给60天以后才能陪期开庭。如果咱们能代理管理许建设的财产，那咱们就有稳定的收入了。咱尽快找个办公室吧。就这些日子，我都觉得自己住在办公室里了，连点隐私都没有。罗总好。哎，小冯，是邱总、夏总。邱总好，夏总好，咱们这边请。里面请。哎。怎么又来了？不想着办法去送传票，老往我这儿跑干嘛？瞎耽误功夫。冯经理啊，我正好要看的那房子是10几楼来着？哦，17层，罗总。说起来，您的眼光真不错。这层楼下就是家律师事务所。怎么？要租17层啊？哦，还没人跟我说话呢。啊，是，先去看看吧，还没定呢。怎么，韩哥有意见啊？
我有什么意见？没意见，没意见。话说回来，我要真租在17层，那韩主任的脑袋就在我脚底下，咱俩可真够有缘分的哈。你说你这是何苦来的？你看脸上，梦想总是会实现。哎，对，几位请。罗女士，这是 CBD 核心商圈，周围都是高端项目，商业氛围特别好，就适合你们这种开律所的。那采光视野还是很不错的哈。租金多少？1平12，物业发票全含，你们打听打听，全是最黄金的位置，这个价格已经算是到洼地了。我跟你说，就这写字楼，没有市政供暖，那电费能烧死你，还有那停车费。毕竟是 CBD， 这价格还行，还行，不算贵的。哎，这样吧，我们回去呢再商量一下，如果没有找到比这儿更好的地方呢，我们就选这儿了。那您再考虑一下。好，谢谢啊。怎么样，邱总、夏总？挺好，就是没钱。门开了，你不进去看了？看完接着叫我锁门。好，谢谢您，刘大爷。谢谢啊。听说啊，这原来是一家报社，这里面呢，反正该有的都有。对于现在的咱们来说，是够用了。罗姐，咱们就算租不起 CBD， 也未必要租在这儿吧？啊？但你看，这窗户都是纸糊的，这楼不会哪天就塌了吧？瞎说，儿不嫌母丑，狗不嫌家贫。你好歹也是英华所的一员，你说这话合适吗？我告诉你啊，抓紧时间体验生活吧。这未来咱万一发达了，往 CBD 里一待，你这种地儿你想来你都来不了。既然如此，咱们又何必跑到良城所去嘚瑟一圈呢？到时候最后让人知道咱们就租在这儿，这不笑话咱们吗？谁爱笑谁笑去。搬进良城所呢，是咱们的梦想，梦想一定还是要有的。万一哪天实现了呢？世界上唯有2样东西能让我们的内心受到深深的震撼，一是我们头顶上灿烂的星空，一是我们内心崇高的道德法则康德。哎，这点不错啊，咱就给这儿留着了啊。喂，你好。是韩之通韩律师吧？我是城东区法院。啊，是我。宋淑敏诉何巧慧、周大民民间借贷纠纷，是你代理的吧？谁？这个案子我怎么没听说过呢？韩律师，我们已经知道这个案子是你代理的，传票很快就会送达你的律所，请你代何巧慧夫妇签收，并填写送达回证，连同完整代理手续一并寄回，听明白了吗？法官，您贵姓啊？不是，你从谁那儿听说我代理的？这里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韩律师，我提醒你注意律师职业道德，不要再耍那些小手段了。院里啊，现在正在研究是否要就你的行为向司法局提出司法建议呢。你听明白了吗？啊，明白了。内鬼，肯定咱们所说的内鬼。那我的策略，我的计划全废了，我费了多大的劲呀！黄律师，哎，这韩律在里头。韩律，这我就不合适了。不，陈律师，别走，来的正好，你做个见证啊！我跟你说，可得小心了，咱们所出了内鬼。我签立代理协议还没出咱们所的，法院就知道我是代理人了，这不明摆着咱们所里内部出了问题吗？真有这事儿？当然了。那方律，这事儿不能坐视不管。那以后出现类似的情况，你让我们这些律师怎么样？对呀，方律师查不查？你给句话呀！给什么话呀，老韩？我之前已经提醒过你了，让你不要用这些手段，你听见去了吗？我的态度，这件事儿到此为止，该干嘛干嘛去吧。到此为。什么手段，韩律？不能是我的机密，我怎么能说呢？嚯啊！你跟我一样无良，韩律师。
拖咱们谁不会呀？是不是？内鬼不除，永无宁日。是，得除，韩律师啊，气成这样，哎呀！找有事儿，陈律师啊，之前让我接手那个董先生的案子，一切进展顺利，汇报一下。辛苦啊，陈律师。以后呢，你的案子你就和陶正来对接。没问题，我直接跟陶律说，好吧？啊，那先不打扰了啊，您忙。秋华，你帮我把那灯罩拿过来，还得让我给你当助理，这不是显着你重要吗？哇，亮了，厉害了！原来你是搞电工出身的。哎，好，谢谢啊，小心点啊。好了，有事再叫我。行，这支是不？啊，这个先放这边吧。哎，太高了，好，完美。好，喝口水。干杯！干杯！不错哈，被量程所轰出来才不到半年，咱们就有自己的律所了。而且还有独立的办公室了。但是怎么看怎么还是觉得像个濒临倒闭的报社。呸，舅姐，你可不能那么说。哦，呸！我们都粉刷一新了，这是一个新的开始。我把话撂这儿，等将来咱们搬到量程所楼上那一天，咱们会怀念这儿的。哎，我刚才啊，看了一下这儿。喂，于法官，啊，您说。哦，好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我跟他们说一声。啊，拜拜。法院的于法官打来电话，说量程所内部有人把老韩代理何小慧的事儿捅到法院了。明天一早他就带人去送传票。什么？真的？他问我们要不要一块儿去呢？去呀，当然要去。哎，咱们现在就去医院去找宋阿姨。哎，我说什么来着？好人呀，是不会被这世界所辜负的。宋阿姨，您好。那个，这个6号床的病人呢？你也走了，去哪儿了？爷爷马上就回来了啊。昨晚已经过世了。那他太太在哪儿呢？跟着办手续，到现在还没回来呢。我给宋阿姨打个电话。谢谢啊，打扰了。秋华啊，你看，那是不是？好像是。宋阿姨，宋阿姨您节哀。这个帽子是我给贾生织的，到后来，这上面都沾着他的白头发，我就一根儿一根儿的摘，要把它推进太平间的时候，我怕他冷，想给他带上，可最后也没有来得及。宋阿姨，这外面天气太凉了，我们送您回家吧。3位律师，这段时间辛苦你们了，给你们添了这么多麻烦。这个官司我不想打了，你们3位的恩情，我怕是也还不上。哎呀，宋阿姨，您这是什么话呀？我们来呢，也是要跟您说一件事情。法院那边
明天就去给何巧慧的律师送传票。您这个案子有救了。等上了法庭，您的大部分钱都能拿回来。可是我没有力气了，真的，我不想打了。宋阿姨，您想干什么呀？您可千万别做什么傻事啊！宋阿姨，这段时间我们3个辛辛苦苦的帮您，您难道看不见吗？您怎么就只盯着那些狗屎不如的人啊？这个世界还是好人多，你要对这个世界有信心啊！可是这样的日子，我一天也过不下去了。宋阿姨，您别怪我说话狠。如果您真的一走了之了，事实上您跟何巧慧他们就是一样的。对啊，您走了，那这个案子就没有原告了，那这个案子就会被撤销，那我们这3个人白费了半天的力气，1分钱都打不回来，还会被别人说我们3个律师的能力差。您作为当事人，您自己不上心，我们3个律师在旁边看着干着急，而我们这份情您还不愿意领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宋阿姨，我特别能理解您。我知道那种痛失家人的那种感觉，但就算这日子再难挨，咱也得咬着牙活下去。那些把坏事做绝的人，伤害他人，却不会感到一丝良心不安的人，他们都好好活着，那您也更该好好的生活。就算被坏人伤得只剩一口气儿了，咱也得挺着，挺到有一天看着他们受到应有的惩罚，知道吗？新总理办公室怎么样啊？用不用重新装修啊？我朋友的同事，他表哥就是干装修的。我们钱都用来租房子了，哪有钱装修啊？就先这样吧。干什么呢？那么专注啊？我就是算算，咱俩1年能挣多少钱。哎，你现在1个月工资是多少钱啊？啊，我明白你的意思啊。明白什么呀？明白。不是，我问你1个月能挣多少钱？我每个月的工资除了生活费都放在这坎里了。密码你生日，正式交给我老婆大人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懂，我主动给你的。老婆管钱天经地义。收下。干嘛呀？我给你跪下。别！老婆大人，这请您消纳。快起来！那我先替你保管。哎，你知道这个钱，我本来打算干什么的吗？干什么的？未来教育基金，给咱孩子存的。哦。那行，那以后我每挣一笔钱，也往这个卡上打一部分。那咱什么时候要孩子呀？
我妈今打电话还催呢，她说她快退休了，趁现在身体还行，可以帮咱带孩子，1个2个都没问题。还2个？你们倒是想得很简单啊。生了孩子谁带呀？我还工不工作了？咱们还是先存点钱再说吧。啊。我孩子能花多少钱呢？我这不正存着呢吗？传票，您收好。韩主任，法庭见。韩律师，您也是老律师，您要是再是你说是谁在咱们背后一直在帮咱们呀？还有田律师，作为协同律师，您也要负起连带责任。请2位准时上庭。按照2位的意愿啊，我起草了这个文件啊，你们先看一下，这么分行不行？公司的所有股份都分给女方，除了被原告要求查封的女方的1套房之外，其余2套房都分给男方。那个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就这个公司的经营状况来说，这个协议是相对公平的，甚至来说你都有点占便宜了，因为这公司能赚钱，是不是？行。还有啊，给你3大公司付了一部分款之外呢，咱们这小账上还剩不到200万。你看这钱是做流动资金呢，还是？也打给大明吧。留在我这儿的话，万一官司输了，咱们这个公司账上的钱不就都给他了吗？对，留到公司账上吧，这不就等于留给那个老东家了吗？那完了，这一点我再修改一下啊。我提醒2位啊，我觉得这个公司的小账上多多少少还是得留点钱。毕竟原告在公户上是1分钱都没捞着，有点说不过去。是，那明白。行。那2位要是没什么问题，一会儿我修改完这个协议之后呢，你们签完字，就直接奔民政局办手续去。好的。要找钱啊？不是吧？签了。签了。严肃点，这离婚呢？你们俩真的是离婚吗？夫妻感情破裂啦？嘿，我跟你说，姐啊，现在离婚啊跟以前不一样了，时代不同了。来，这是您的啊，收好哈。来，户口本。好，谢谢啊。好嘞。哎，谢谢啊。慢走啊。好嘞，谢谢您。资料拿好。哎，现在年轻人真是搞不懂。哎呀，天哪！这回啊，我就看那老东西他能怎么办，是吧？请啥律师都没有用。哎，等一下。啊？我往哪？还有这个老韩啊，这2天天天给我打电话，诈了咱10几万，啥也没给咱干。你先接，我接一电话啊。哦。喂，韩律师啊。何女士，你赶快来一趟啊！法院把传票送到我这儿来了。啊？我不去，你就说找不着我们。我告诉你啊，律师有代收法律文书的责任，我收了就等于你收了。韩律师，你不是教我们躲吗？那你咋自己不躲呢？那法院直接给我打电话，我有什么办法？我只能收啊！我跟你说，现在说这些没有用，你赶快到我这儿来。下面怎么打官司，你不想知道了？啊哈，那我马上过去啊。花儿啊，那走吧，老韩让咱们去一趟。哎呦，我就不去了。那老韩我一见着他就烦，你自个儿去吧。啊，正好我催老马那债去。那行吧，啊，那你开车走吧。你慢点啊。好嘞，好嘞，你也慢点。好，你也注意啊。好嘞。哎呦，何女士。哈，韩律师。哎呦，你这把案子交给我，这好几天都不露面，你这心可真大呀！不对呀，韩律师，您不是教我们让我们尽量躲着的吗？再说了，有您在，这官司还担心啥呀？啊？哎，我可从来没给你打保票啊！
咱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我就说得很清楚，这个案子事实清楚，人家手里还有你写的借据，咱要是上了法庭，这案子必输无疑。没错，您第一次确实是这么说的。哎，韩律师，那我就想问你啊，那花了10多万请您是干啥的？啊，这话说的，干啥的？那当然是打官司了。你请了别人必输无疑，你请到我，我就有办法，是不是？啊，那说到这儿了，那我上次说的那个提高代理费的事儿，你那考虑的怎么样了？哎呦，韩律师，咱这官司还没打呢，这代理费又要提高啊？你提高了代理费，我告诉你怎么保住你的财产呀。那就这样，你先告诉我如何保护住我的财产，我再提高代理费。那我要说了，你不提高代理费，那我怎么办？那我提高代理费了，你又像现在一样拿我一把，我又怎么办？我是律师，你应该相信我呀。我相信你啊，我相信你，我才签了协议啊。可是现在呢，你不是又逼着我提高代理费了吗？你要是这么着的话，那我就不说了，那咱们就等着上庭，咱们输官司吧。韩律师啊，我花了10多万请你来，你要是这么跟我说话的话，咱们可能就得换个地方，再好好聊聊了。哎呀，开玩笑的，别那么紧张哈，韩律师。哎呀，你就想着办法，怎么能够保住我的这个财产？至于这个代理费提高的事儿，太好说了，好说。好说，是，行，那我就先告诉你哈，那个你的这种情况吧，有一个办法或许能够成功，通过离婚分割你们的财产。虽然你们俩现在属于离婚不离家，但是从法律上来讲，你们已经不存在任何的婚姻关系了。你现在也腰缠万贯了，但你得做好准备啊！这个官司有可能我们会输，法官不用吃素的。如果法庭真查出来你们想通过离婚来转移财产、逃避债务，有这可能性，你就得做好准备，他会一次次的调查你，最后呢，强行的把这个财产执行走的可能。就这一招啊？对啊，就这一招要让我拿钱啊？韩律师，对不起，我和我老公已经离了。离了？什么时候的事儿？就在刚刚，离婚证还在包里揣着呢，刚从民政局走出来。你离婚了，为什么不跟我商量一下呢？我跟你商量得着吗？我离婚干嘛跟你商量？让你再扒我一层皮？谁说我是假离婚了？我好好的，为什么要跟着他倒霉呀？就那黄脸婆，我早就跟他过够了。就那个家，我一天都不想回。哎，薛律师，真的，我谢谢您啊！这婚啊，我就是真离了。哟，这边来了，来，小田，谢谢你啊！哎，您客气。回去吧。韩律师慢走，拜拜。哎，是吧？他走了。这怎么了，韩律师？你说你是不是生气了？没，刚才来了个当事人。哎呀，我说真是韩律师，你说你当这么多年律师了，那什么样当事人没见过？你至于动气儿吗？啊？谁说？我以后得好好向您学习。这是向弟弟学什么呀？这世上啊，有些人根本就不值得你去帮他，活该他输官司。就是啊，他说的这点我得向你学。这韩律师，你一直不都这样吗？不，这招是我向你学的。不，我得向你学。我向你学的。那咱互相学习。向你学习为主，向我学习为辅。行，反正个代理费拿到手了，让他输去。就是，你钱都到手，你生什么气呢？是吗？就是。那干嘛呢？就，哎，哄哄你师傅。来，没事啊。别气了，哥啊。生出病来无人替。就是。
您好，这是我的代理资料，这是证据目录。求理。韩律师。看吧。证据都准备好了，让法官准备好。韩律师，小天儿，何律师。没几个人呢。你来了啊？是来看你哥怎么被打脸的吗？谁我哥呀？简直就是孪生兄弟，坏到一块儿去。小点声，注意纪律。好，注意纪律。对，我今天来就是向我哥、向老前辈来学习如何上庭的。陆英子啊，你是不是都没想过呀？这样的就算是你们赢了，到最后啊，你只能得到一张白条。什么意思？据我所知啊，这个何巧慧跟这周大民2个人已经离婚了，而且周大民把所有的财产全都转移掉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赶巧了，这老薛呢是周大民的代理律师。那哪是赶巧了呀？我就知道这里面少不了你。哎，你们知不知道？你们可能会逼死2条人命。别你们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谁逼死？我是好提醒你，到你这儿怎么劝？哎，算了，跟你我也不解释了。你觉得是我就是我嘛，好吧？还有啊，委托人他们的利益是你们需要承担，这是你们的义务，不要遇到点什么事全推到别人的身上。放心吧，我的当事人一定会好好活到拿到财产那一天的，而你的不是我的，是老薛的。差不多，一定会被剥夺的一干二净。好的。起立，坐下。你别在我们这边待着，去那边去。现在开庭。被告，对原告所提供的证据，你们有异议吗？没有。有异议。有什么异议？对借款合同的真实性不予认可。原告和被告是干母女，关系密切，他们之间有款项往来，但是没有借贷合意。还有那个借据上的那些签名，好像也不像是被告的。所以我方申请对借据落款签名的真伪进行鉴定。你们怀疑借据是伪造的？不是怀疑伪造，只是对真伪表示怀疑。代理人先不要发言。被告何小慧，你自己说，这些借据是真的吗？是真的。可是法官，钱我全花光了，我没钱还。可是根据原告提供的证据，你名下有一家公司啊，经常经营信贷业务。原告代理人说，这家公司去年的流水量近1000万，你怎么就把钱花光了？无穷。法官，您可能不知道，去年还行，可是今年这生意实在是太难做了，去年挣的钱全赔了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妈，不要对当事人说，对法庭说。法官，我不是不想还钱，是我根本就没有钱还。要不我把公司、把我住的房子全卖了，我还个三分之一，你看行不行？你向人家借了300-400万，只想还给人家1/3。法官大人，您可能不知道我跟我妈的关系，可能不知道我跟宋女士的关系。我从小就没有妈，我把宋女士当成自己的亲妈看，甚至比亲妈还亲。我妈也无儿无女的，把我当成自己的孩子看。
我还想着要给他养老呢。妈真的也对我好，要没有这层关系，这样的感情，你说他怎么可能借我这么多钱呢？妈，没想到咱们娘俩弄成这样，都上了法庭，我这心里……妈，您这要是逼着我全还，那就是要你女儿的命啊！要不，妈，我还1/3，你看行不行啊，妈？被告虚构各种理由骗取原告信任，向其出借款项，直至原告所有存款借光，其出借本金不止诉请的这320万，实际为537万。因为起诉时原告丈夫罹患癌症，急需手术费用，原告因证据暂时无法全部收集，仅就诉请金额进行起诉。就剩余未主张部分，原告保留再次起诉的权利。被告的行为已经不是普通的借贷，而是利用原告的善良骗取信任，巧取豪夺。我们坚持全部诉请金额，并且不同意调减借款本金利息以及分期还款。雨怎么迷上了眼睛？等待一束风来把它唤醒，肩上的太阳和雨水的重量，它不